大家好，我是峰哥，欢迎收看清大校花运财分析事件第二集。还没看第一集的记得先去看。在上一集我严重怀疑有四个 X X 利用那些信任自己的粉丝在帮诈骗集团骗钱，相信他们也知道这件事了，因为其中一个有回应，是金峰老板的好朋友，被称为国民女神的席景月。他说我上集举例的那个 AB 牌就是报给一些人买 A， 另一些人买 B， 他知道是犯法的，而且他们每一场都有公布输赢，对话也没再删，都是唯恐天下不乱，想带风向炒作想疯了，尽者恒信，欲加其罪何患无辞。然后 Winnie 小雪跟徐雅贤唐乐乐呢，就是继续发运财先动，甚至小雪是本人在投注站拍影片，叫大家把中奖彩票递给老板换钱。先不说这是什么弱智教学，到四张中奖彩票，结果那边钱不到2万，平均一张赔不到5000，而且他们是串关的玩法，假设 1.8 赔率过三关已经是 5.8 倍了，对，他的平均投注金额不到1000，然后卖给别人分析费6500。最后一个阿尼呢就继续潜水，可能是上一集苦无证据，所以没有人打算道歉，那看来意思是打算站边金峰了。原本他们还可以甩给小编，都是公司安排人弄的，自己不了解没查清楚，道个歉说不定没那么伤，现在了解完还不下船，那就不要后悔。首先来回一下席景月先动讲的 AB 牌，假设他们真的要做 AB 牌，假设而已啦，他们呢肯定是不会用同一个人的号发出 A 跟 B 两种不同的预测，这样受害者多的话就有机会被抓包，他们只需要两个完美，一个发 A 一个发 B 就有同样的效果，何况有四个完美就更多操作空间，更难被抓到了，因为在烧起来之前根本就没有人知道那四个完美是同一团的，一般观众只看得到赢钱那边的照片，输钱的那边不会 PO， 或者 PO 那种差一点点的演一下，所以很难发现他们之间是有关系的。就算有个超级大盘子同时买他们两个人以上的分析，质疑他们 AB 牌也会被凹说是巧合，除非有白痴自己把合作网红都放到网站上面才能证明他们是一伙的，所以他们一被烧就把合作网红那边弄走。不知道大家听不听得懂，听不懂也没关系，等等有更容易懂的。先来看个受害者投稿。首先我们可以看到，当你买了他的分析然后输了的话，他们会开始使用叠字，都晒看得很精彩但心痛痛，晚上继续看把钱钱赢回来，还会假装自己也输钱装可怜，说什么会补偿的，意思就是叫你继续花钱买。事主就回他打算怎么补偿，他就说这几天都没有看，然后事主就被封锁了。确实如席景月说的，对话都没删，不过先把你 ban 了而已。顺便来看一下6500块买来的分析长怎样。首先他分析巴黎对罗德兹进球数2到3球，结果是0比0，一球都没有。再来是萨索罗对国际米兰，他分析是小于2.5球，意思是只要进了3球就输了，结果进了6球。还分析比尔包对比亚雷亚尔进球数2到3球，最后也是6球，就说不是稳赢了，是不是？是意外而已啦，今晚在大理赢。接下来看个比较简单明了的，这是2022年5月的新闻，我怀疑这记者是时空旅人，去年就做好懒人包了。诈骗集团靠赛事分析半年海缺5000万。新北是一个以吴姓男子为首的诈骗集团，去年10月间先是在三重地区合法设立一个娱乐公司，招募诈骗集团成员后，先是以最低投注金额大量购买运动彩券后，再将中奖彩券的投注金额利用修图软体改为数千甚至数万元，随后再到 IG 等社群媒体买广告，利用连续中奖等标语营造出集团赛事分析准确假象，使被害人掉入陷阱后，透过网络联络洽询无嫌的人在指使榨取被害人每场赛事数千元创夺冠数万元不等的赛事分析费。因北市刑大获报后展开调查，发现无嫌平时生活奢华，并以千万名车代步，并跟监收证3个多月后，3月27号见时机成熟，是搜索票、拒票会同海山分局、新北保大霹雳小组破门攻坚逮人，一举逮捕吴贤等25人，阿扣赃款408万余元，手机、平板54台、要账守则、台湾运彩退款收据、电脑监视器等物。警方清查发现，共计有300人受骗上当，每月获利1000万元。10月至今计算，不法所得已超过5000万元，最后将吴贤等25人依诈欺、伪造文书等罪，移送台湾新北地方检察署侦办。那我们来对比一下资讯，看重复了多少。首先地点是新北市三重，金峰公司也在新北市三重，然后是吴姓男子，刚好金峰的负责人也姓吴。背景的招聘广告，公司的 logo 跟金峰一样是黑金配色，公司的经营理念跟主要商品也一致不漏，完全跟金峰一样。种种迹象表明，去年新闻讲的诈骗集团就是金峰他们。我再给你一次机会，你认不认？那看一下这个去年流程图，看我们能过几关。首先看娱乐公司没问题，然后征才招募成员，买或者租 IG 粉丝多的账号。刚好我打开 IG， 发现前几天这个90万粉丝的到底看了什么53有视讯，说自己是陈峰本人，然后他好像找错人了，难怪之前出来护航，原来这账号已经被他买了。那跟那些完美合作差不多，就是租的概念，又过一关。然后是 PO 现金炫富，肯定也是有的。运彩彩票 P 图这个就不确定了，只是不知道为什么他们在现实动态里面发的那些赢很多的
的彩票永远都是静态的，然后我可能有点晕了，这边看起来怪怪的，大家觉得呢？最后说赛事分析费都好收满。看到这边我也突然会分析了，金峰他们是诈骗集团的几率应该有 99.99%， 看完这个新闻警察应该可以出动了吧，公司的地址在这里，然后那些共犯完美也一起抓了吧。另外有一点我觉得蛮可悲的，就是我找不到判决书之类的，他还这么快就可以出来继续骗，看来法律是制裁不太了。他出来马上就找饮料店加盟，直接当起老板，因为他之前整个官网只有放那家店，时间点来看我猜应该是他的店，大家记得去支持。那这个不知道吴成峰还是吴成佩，我建议你是早点收手，赌徒输钱疯起来是很可怕的，尤其是当他输到只剩烂命一条，还有那些网美也只能自求多福了。那我可能也是有点危险，有时候也会从澳洲飞去台湾，说不定在路上就突然出事了，毕竟做这种的多少都有点背景。所以希望大家，如果这一次我不幸死的话，请大家一定要传承我的精神。那我们下次见，拜。